风散落索不因苦，苦水寒河所居。国旗飘扬我自豪，我是祖国湖边人。在吉木乃县，这首人人会唱的歌谣是对护边员的真实写照。我叫赛特尔加克，2000年就出生在吉木乃县吉木乃镇乌斯拉道村的一个农民家庭。我从小就听着护边员的英勇受边故事长大，毕业以后我就成为了光荣的护边员。今天赛特尔异常兴奋，因为他要去完成长久以来的一个心愿。穆斯岛是哈萨克族语，意为冰山。这里位于我国新疆伊犁哈萨克自治州阿勒泰地区和塔城地区交界的萨乌尔山一带，直线距尼木乃县城60公里。赛特尔你好，姐姐你好，你好。这经过了几个小时，终于见到你了。然后那是我们的冰山，是那个被雪覆盖掉的。对，海拔高于3000以上。所以就是我们这个站点每天就是可以望着冰山。对，就是我们这个知青点是冰山山上最高的一个知青点。现在去知青点看一下吧。好。29号护边站是穆斯岛冰山上海拔最高的护边站，在这里常年居住着8名护边员，他们负责巡逻的线路虽然只有6公里。但基本都在3550米以上的高海拔地区。每天都在这升旗，每天早上都要在这升旗，有我们的国旗。对。哦，对，看到了。哦，这是我们每天早上要做的护边员誓词。对，护边员誓词。哦，对。我是一名中国护边员，我宣誓提高警惕，永不叛国。边防我在，祖国请放心。边防我在，祖国请放心。好神圣的。特别的整齐，每天都要被子叠到这么的直直的。盾牌这些东西，格里夫都在这里面放着。向记者介绍起这里的一点一滴，赛特尔充满了自豪。穆斯岛冰山正是有了像赛特尔这样的护边员，才成为了大家同心协力守护的家园。赛特尔，我听说你好像有一个心愿是吗？啊，对。因为我爸妈都是干过护边员的，我就想体验一下他们的艰辛，有多么的辛苦，然后我就到这边来，看一下他们生活的地方。所以你想重新走一下他们走过的路？啊，对，体验一下他们的生活。哎，他们现在是在干什么？他们在训练工作，队列训练。此时已是3月份了，当地最低气温还是-20度左右，即使是正午阳光最好的时候，气温也近-18度。赛特尔说，即使是在冬季-30度左右的时候，他们依然如此训练。跟我去体验一下他们的生活吧，巡一次边你就会知道他们为啥这样了。好，可以体验一下，走。赛特尔其实是当地12号女子护边站的一员，他们的巡逻点是在冰山脚下，因为冰山上更加艰苦，这也是他做护边员之后第一次到29号冰山站巡边。除此之外，赛特尔今天还有一项任务，就是代表女子护边站的护边员们把5星红旗插上冰山第1哨。到冰山第1哨巡边的线路虽然只有短短的6公里，由于这里海拔高，山势陡峭，基本上巡逻都要依靠步行。爬山的时候是特别危险，因为有些石头是松的，就可以滑下去的那种。我就刚好踩上去的那时候就很容易给滑下去，然后那些山坡都是很直的那种，然后就走到上面是特别的不容易，然后我们只能斜着上去。
一般都是这么手拉手，一发拆散，还有摔倒。你看，就这么，要是好厚啊！对，还有比这个更厚的呢。这那个已经，慢点，慢点。这就是我们手拉手的原因。这边有点惊喜。面对近70度倾斜的雪坡，一行人小心翼翼地行走，每走一步都要喘上3口气。这要翻过这座山是吗？对，就是我们每天都要巡逻的走的路程。慢点。一路上，赛特尔不停地叮嘱记者要慢一点，因为他知道走这样艰辛的巡逻路，即使是对于有丰富经验的护边员，都不是件容易的事，更何况是没有任何经验的人。好，你看那个雪已经没过我的这条腿，已经没过我的这个膝盖啊，现在已经不算厚的是吧？对，最厚的时候可以达到多厚呢？可以达到我那个胸前。可以到胸的这个是对。走了一段路后，赛特尔发现记者的体力已经跟不上队伍了。我们在这休息一下吧，叔叔们，我们坐会儿休息一下吧，坐一会儿吧，在这儿聊聊天啊，坐这吧。哇，我看我这个脚，感觉我已经冻僵了，哇，里面都是雪，外面的袜子已经全都湿掉了。对。所以你们每天这样爬雪山、过草地、走冰，真的太不容易了。我们这海拔高度是3800米，雪阳知道，我们这个来了以后，好多人不习惯，就学不够。过了1个星期以后，在这里慢慢适应习惯以后，再参加工作。但刚来的人要血压高嘛，不过每天都在常年4季都在这里工作。冬天最早40度，零下40度，冷。零下40度。还有夏天下雨和天天打猎，我们但是一点都不害怕，我们要很骄傲、很自豪，我们祖国的边境线，这个湖边很高兴，每天习惯了。纳沃尔兹别克哈纳什是29号护边站的站长。趁着休息的片刻，他提议和队友阿恒玛丽一起跳个民族舞蹈黑走马，给远道而来的摄制组打打气。我们继续休息。片刻休整后，大家继续赶路。没想到接下来却遇到了一个大难题。队伍要想早点到达冰山第一哨，就必须通过眼前这片冰面河。举步维艰的一行人，除了双手双脚早已冻得不听使唤外，在冰面河上每走一步都有随时摔跤的危险。我们现在是要干什么呀？取水吗？是有水涌出来。我们平时在这喝水吗？喝这个水吗？这的水他们还可以喝，他们平时在这喝水。哇，冰的很。这边的水会不会跟我们那边的不一样？好酸爽。这么冰的呀？对，可以看到很清澈这个水。自然水这个。此时天空突然下起雪，这也意味着将给我们拍摄前行的路上带来更大阻力。但是护边员们却早已习以为常。一路上，护边员们仔细观察，认真搜索沿途每一处边防情况。每年我们巡逻就这样的暴雪，还有狼，还有熊这样的。有遇到过狼？遇到过狼群。那怎么办呢？我们这个是拿了这个警棍装备，然后我们集中起来一些防卫措施。我听说过鞭炮会让那个狼跑走，那是真的吗？然后晚上买了个鞭炮冲一下，
狼群跑掉了，一般狼是10到15个。哦，那这边这么说，不能一个人走是吧？不能一个人，同时执行2个人、3个人、5个人这样出去。啊，这么可怕！一个人出去嘛，就是危险。大半天过去了，离目的地越来越近，一行人能否顺利抵达呢？还要很久呢。这地方不好走，看着。我们的摄影师用镜头记录着这一路走来的艰辛。原本就异常艰辛的路途，需要用上最大的体力才能跟上巡边队伍。此时，记者终于理解了护边队为什么要在零下20-30度的环境下还要赤膊训练。在这样的工作环境中，除了耐寒，还需要高强度的体力来支撑。哎，我们抓着绳子，这样好一点。再一次被掉下去，就跟我一样。我当时觉得我应该掉到最下面去了，然后就他们也拉不上我，然后就后面就看到他们全部扔个绳子，然后就拉我上来的那个瞬间是特别的温馨的，因为他们是第一时间做出了这个动作，就把我拉上来的动作，还有就是他们在那喊，拉上这个绳子让我爬上去啊，就特别的温柔。那下这么大雪，我看上去咱们的四周都是长一个样子。那我们在雪路里是要怎么去分辨这个方向啊？带指南针吗？每天呢？我们就是这样的带指南针，这样的我保一些这个下雾嘛，还有大雪的时候我们有这个容易迷路。在想，我在跟他们训练的时候，我就在想，我爸妈就走过这条路，我是体验了一天，但他们每天都在这儿，看到他们就心里莫名的难受。爸妈在这走过了这么长时间，是挺不容易的，为他们骄傲。高原缺氧，天气反复无常。记者跟随赛特尔一路走来，经过了蜿蜒曲折的山路、碎石遍布的陡坡和危机四伏的冰河。近8个小时的路程，巡逻队终于抵达了目的地冰山第一哨。此时，大家的双手双脚早已冻僵。终于到了！对，终于到了。巡逻队伍一刻也没有停歇，因为有一件更重要的任务等着赛特尔他们去完成。前线中者，下面我站长，这个国旗交给你，希望你的父亲老护卫员的全程传下去，请把那国旗插上，我们执行方。收到。我已经体会到了他们有多么的谨慎的情况下做好了护边工作，然后我们这一代的人也可以跟他们一起这个边境一线工作。起来，不愿做奴隶的人们，把我们的血肉涂抹的雄壮的国歌在祖国西北边疆的冰山之巅唱响，大家目视着5星红旗高高飘扬。现在是晚上快9点钟了，我今天呢是跟这个咱们这边冰山的护边员体验了一天他们的这个护边生活，真的是很不容易。然后从刚才到现在，这个雪一直在下，司机师傅只能依靠旁边这个电线杆来分辨我们要走的路。我们可以看到，现在还有这些护边员同志们，他们时时刻刻的
坚守在我们的边境线上，为我们守护着这个边境的安全。这些最可爱的人们。位于穆斯岛冰山脚下的吉木乃县克兹勒阿德尔村与哈萨克斯坦接壤，赛德尔的家就在这里。由当地农牧民组成的护边员队伍，秉承放牧就是巡逻，生活就是守边的信念，常年坚守巡逻在国境线上。好久没回家的赛特尔，回家的第一件事就是给爸爸妈妈弹一首他们喜欢的歌曲，表达自己的想念。昨天我去的冰山，看到了很多护边员，就是我去的地方，就是你们以前干过的地方。然后那边的人特别的辛苦，那座山真的很难爬。你们以前有没有过这样的事情？жазда жаңбыр бұршақ аралас жауады, қыста сондай суық болады. 1815 деңгейден сондай суық. 知道女儿回来，爸爸妈妈早就准备好了哈萨克族的特色美食熏马肉，一家三口享受着难得的团聚时光。Тамашсыңдар енді мына ұлияңмен келдіңдер 15 күн жұмыс істеп. Енді оңай емес су. Сіздің күні 5 сағат тұрасыңдар, шегені алып. Енді 15 күн демалып қайтадан барасыңдар енді. Тамақ жеңдер. 爸爸你也辛苦了，你一个人在家照顾这么多。赛特尔的妈妈现在和赛特尔一起在12号女子护边站工作，这几天正值轮休。我体会到了他们那时候有多么的幸福，然后就夏天的时候真的受不了，我每次都躲在这里面哭过好几次。冬天的时候也是。有时候我的脚都冻伤了，就我都走不了路了。但是我就给我妈打电话，我说妈，我会坚持不下去了。然后她就说，你走的这条路是我们以前走过的路，你要你自己选的这份工作，你要做好这份工作。我妈就跟我这么说，我就只能沿着走边。就到9站以后，我就忘掉了，就。我妈的那份鼓励，那时候是最温柔的。休息了一天的赛特尔，明天又将回到他热爱的工作岗位。在冰山脚下吉木乃县的北沙窝边境线上，有无数位放牧守国土、世代护边关默默付出的英雄。姐姐，我带你去这个托克达尔汗家吧。那是一个护边员，他爸爸也是护边员，他跟他爸爸一共，在这边待了60年。从托赫塔尔汗所在的哈萨克族牧民家庭走出了多位英勇的护边员，父亲、母亲、托赫塔尔汗夫妇，许多像这个家庭一样的牧民，一代又一代守护着祖国西部的边境线。37年，13505天，冰山脚下的北沙窝是托赫塔尔汗和伙伴们戮力同心守护的家园。托克达尔汗他们家就是前面跟你说的，就是在这护边了60年，跟他爸爸护边60年的护边户，那就是我们的托克达尔汗叔叔。你好，你好，您是刚刚放完牧回来是吗？мен қазақша айта берейін. мен малды апарып өріске содан қайтып келдім. 叔叔刚放牛回来。这就是他的妻子。 онда ал үйге кіріп шай ішіңіздер. 你就说到屋里喝茶吧。好的，谢谢。托赫塔尔汗的父亲几10年如一日义务护边，自他记事开始，托赫塔尔汗就常常陪父亲一起巡逻。
2个人1匹马，一走便是1天。当时年幼的托赫塔尔汗并不理解父亲这么做是为什么，只记得父亲常在他耳边说：“我们脚下的土地是英雄用汗水和鲜血坚守的，需要我们每个人去守护。”这就是咱们的家是吧？对，就是。哎，看上面那个牌子写的“一生只做一件事，我为祖国守边防”。托赫塔尔汗，这是说的您是吧？一进屋子，我们便被眼前的手工刺绣吸引了目光。你看姐姐，这都是这个巴克诺姐姐亲手做的，都是这些枕头上面都有字。爱国顾边，感恩祖国。为什么绣这个呢？手持有责。你怎么能等个？这家本来就是护边员，然后就做好这个护边员工作，本来就做了很长时间，然后就也喜欢这个工作嘛，然后就修了这个。1989年，托赫塔尔汗和妻子巴赫提古丽叶尔叶肯组成了小家庭。丈夫的时间都用来坚守岗位，很少有时间照顾家里。巴赫提古丽却从不抱怨，他说：“护边员是光荣的职业，我很开心能在背后支持他的护边梦想。”就这样，在岁月的长河里，守边成为托赫塔尔汗一家人的信念。他们为这份承诺默默奉献着。1984年，原本立志从军的托赫塔尔汗刚满18岁，父亲却突然病倒。从此，他接过父亲手中的马鞭，正式成为了一名护边员。一家2代护边员在沙漠里接力守边，已经整整67个年头。父亲骑过的马，父亲走过的路，都成了托赫塔尔汗坚守边疆的牵挂和寄托。打满补丁的毡靴，早已磨破的胶鞋和母亲亲手缝制的棉衣、帽子，还有10几本护边日志，这些都是托赫塔尔汗自己作为护边员获得的勋章。您这袜子是每天巡边放牧，然后每天这样走，来回走，需要走很多路，12公里，一天来回12公里。2009年5月10日，托赫塔尔汗走到49号界碑附近时，发现2个陌生男子正要攀越铁丝网越境过来。托赫塔尔汗快速上前制止，并立刻给边防大队打电话汇报情况，一同制服了他们。总有人问托赫塔尔汗：“什么时代了，你还在山里巡逻？”作为30年党龄的老党员，托赫塔尔汗总会坚定地说：“我的家在这里，守住了国门，就守住了家。对国家忠诚，回报祖国是我们的传统。祖国把边境线交给我们，我们就一定要守好它。”我爸爸干了一辈子的护边，我18岁的时候，18把胸针接过了马鞭子，爸爸上前告诫我，那个护边就是我的生命，要做得更好。